绝卡池第4天，首当其冲的是 iOS 畅销榜，小中国服周六持续下降20名到73，台服下降到71，日服下降到75，美服角色榜掉到63，韩服下降到137，后劲下滑开始加速，国服恐怕低谷排名还是要飞榜的。紧随其后的是 Google 畅销榜，由于该榜单有延迟，排名后续可能会变化，日服排名14，韩服排名60，美服游戏榜排名127。Google 端日服勉强能看，韩美太低了。接下来看看 AppMagic 的整合数据，7月周末的免费榜全球新增下载量20到50万区间，7月迄今周末的流水估值处于2到5米区间。昨天周末的本体佳云国服综合排名总榜48，全球各服占比如图所示，不含国服安卓端。移动端看完再看主机端表现，周末主要地区 PS 畅销榜第3天表现如图，整体排名保持下滑曲线，不过日服足球自己掉了，近几天排名变化如图所示。主机端看完再看国服 PC 端，周末的国服 PC 端拯救者火爆榜昨日日活上升至 17.8 万。在之后我们看国际服 PC 端，周末的 Epic 免费游戏畅销榜当前排名第5， Epic 最多游玩榜当前排名13。最后我们看一下全平台热度，周末的音符播放量到达 101.7 亿，日增6000万。谷歌全球热度趋势，周末的今日热度指数如图。油管全球热度趋势，周末的热度指数如图。以上就是周末的今日数据总结。最后惯例特别感谢以上观众老爷的充电赞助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持续更新的最大动力。